大家好，我们今天要为大家试驾一台非常性能的车款，那就是 Golf 的 GTI Club Sport。 那上次为大家试驾过了 Golf 的 R-Line， 那如果有兴趣看的话，可以点击上面的连结，那我们可以看到我们之前的包含内外观的介绍。那介绍这么特别的一台 Golf， 那当然要请到一个非常特别的同事，那就是我们的孔爸。哇哇 哇, 哇！安迪，你不会刮吗？虽然今天只有12度，可是这台车让我太热血，我只能穿短袖。GTI， 怕了吧？40是什么意思？这一件只有我有 ，GTI 已经问世40周年了。哦，不是限量40件。你这一件呢？哦，宝可梦专属版吗？愤怒鸟。愤怒鸡。哦，好。试驾这个，它叫做 GTI Club Sport。没错，哦，那这是一个很特别的车款，运动俱乐部，运动俱乐部。好，还有个重点，你已经买不到了。哦，有钱都买不到，应该是买不到了。哇，那糟糕，因为今天路上好多人来看这台车。对啊，重机骑士也跑来问，开保时捷的也跑来问，开法拉利也跑来问。对。我只能说很抱歉，我们因为是媒体才开得到这辆车，太水，只有我们爽到而已了。对啊，好棒，不然怎么办呢？好，那我们先来跟大家介绍它的外观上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跟我来赏车。首先，我们可以看到它有 GTI 专属的红色线条，而且这红色线条它是一直延伸到灯组里面。然后呢，它这是远近的 LED 头灯。还有，别忘了，它最招牌的就是这个蜂巢式水箱罩，还有蜂巢式前气坝。还有一个重点，这是 Club Sport 的专属，就是它的这个老流器，这个是确实有作用的。它可以把气流导引去冷却刹车碟，或者是送到那个 intercooler 中冷器。进气冷却器。另外，你可以发现它这个并不是黑色塑胶，它其实是钢琴烤漆，是亮面的，所以这是它的专属空力套件。我们现在目光移到车侧，首先你可以看到它装到22535R19寸的超跑级的铝圈跟性能胎。另外，你可以发现它这个红色卡钳还多了 GTI 的式样。接下来我们这个 GTI 的名牌是所有的 GTI 车型都有的。接下来这边，它有亮黑色的后视镜，这些都是它车侧外形上的一个特点。最重要的，可以看到下面有一条黑色的贴纸，写着 Club Sport。当然，最下面侧裙也是亮黑色涂装，这个都是它的重点。好，现在来到车尾，最明显就是这一个老留意。你仔细看它的角度，其实是非常的近乎垂直。它这个在高速的时候确实拥有足够的下压力。好，我们再移到后面，它这个是熏黑处理的 LED 尾灯，亮黑色的老流器，这也是在高速行驶时候可以增加下压力的配备。还有左右各一的排气尾管，这些都是它外观上的重点。内装方面，首先你可以看到它这个配置的是专属它的跑车桶型座椅，它是采用这种反皮还有布面跟一些合成皮的材质，以红线方式缝制，增加它的热血感。另外，方向盘这个部分，我们可以看到它整支方向盘都包覆了这个握感极佳而且摩擦力足够的反皮材质。那另外，我们可以发现到它在12点钟方向是缝了一个红色的这个布面。那它最主要的作用就是在激烈超驾的时候，你可以用眼角余光可以看到自己的车。的方向盘12点钟有没有在你的范围内？譬如说，你看，你用眼角余光，你就可以知道说，12点钟方向带在哪里。目前它这个触控萤幕标配了导航系统，我们手一旦靠近，它这个选项都会出来。那另外一个特点是，它这一辆有配 DCC 行车模式切换，位于排档的旁边，它分别提供节能、舒适、一般、运动。还有个人化5种选项，那不同的选项就会造就不同的
行车个性，比方说你切换运动的时候，它方向盘其实会比较重手，而且变速箱换挡也是要到高转速它才会进行换挡。